咳嗽9大原因，4种要小心。你有咳嗽的经验吗？其实咳嗽是一种自发的反射动作。当有异物像是痰、细菌或灰尘等东西刺激到喉咙和呼吸道时，身体会自动咳嗽，和打喷嚏或眨眼等其他反射相似。咳嗽有助于维持呼吸道的通畅。咳嗽是一种重要的反射动作，有助于保护呼吸道和肺部免于受到刺激。咳嗽大约以每小时50英里的速度将空气和附着于黏膜上的异物排出肺部和喉咙。偶尔咳嗽是正常的，因为有助于清除喉咙和呼吸道中的细菌、痰和灰尘。但是如果有咳嗽不止及伴随其他症状，像是呼吸急促、黏液分泌或血痰，就有可能是其他疾病造成。咳嗽如何影响身体？喉咙和肺部通常会产生少量痰液来维持呼吸道湿润，作为保护屏障，避免吸入刺激物和细菌。偶尔咳嗽不会对身体造成损害，反而还可以快速清除不小心吸入的异物。9种急性咳嗽的常见原因，一般来说咳嗽情形不会持续2个月。1. 上呼吸道感染，通常与发烧、喉咙痛和流鼻涕有关。大部分是因为病毒引起，包括普通感冒、病毒性咽喉炎和流感。2. 过敏性鼻炎又称花粉热，受到过敏原引发的不适，其症状有流鼻涕、鼻塞、打喷嚏。3. 吸入刺激物，急性接触某些烟雾或蒸汽，刺激喉咙和呼吸道发炎，引起咳嗽。4. 下呼吸道感染，声带以下遭受病毒和细菌感染，通常会引起深度咳嗽和发烧。以支气管炎或肺炎较为常见。5. 肺栓塞，会危及生命的疾病，肺脏血管被血管内的固体、液体或空气块所形成的栓子阻塞，导致肺脏组织血液灌流不足，造成低血氧，导致突然呼吸急促，有时还会出现干咳。6. 气胸又称肺塌陷，内膜腔内出现了气体，可能自发性或胸部外伤所致。症状包括突然的胸痛、干咳和呼吸急促。7. 心脏衰竭，心脏无法推送足量血流维持身体所需，导致咳嗽和呼吸困难。8. 鼻后滴流症候群又称鼻涕倒流，由于黏液从鼻黏膜流至咽喉后部，会出现前咳。9. 胃食道逆流，当胃酸回流到食道，引起胃灼热时，就会发生这种消化系统疾病。当酸进入喉咙时，也会引起前咳。急性咳嗽是最不严重的咳嗽类型，只持续3周或更短的时间，很可能会自行痊愈。这种类型的咳嗽不需要进行治疗，但是如果咳嗽伴随着其他症状，像是发烧、头痛、嗜睡或呼吸急促，就需要就医。另外，慢性咳嗽持续时间超过8周，可能是慢性肺部疾病的症状，也要记得就医诊断，以免延误治疗。健康生活编辑部